在山上自己去采，不是季节又不是时候的时候，它那个维管系统，你容易把那个根系部分给它截断，截断以后它的供水供营养就不行了，就很容易死亡，就这样的啊。所以咱入这个盆也不是最终的一个盆景的一个盆，就是为了土层相对它的根盘浅点或稍微深点，因为雀梅喜欢比较土壤深厚一点的那个种植土，而且呢雀梅也喜欢大肥啊，经常给它浇浇肥可以，但是你新入盆可能你没必要浇肥了啊，主要现在是土壤经过杀菌了，根儿也经过那灌根的那个生根粉也灌根了，等等等等。而且咱们这一块的那个雀梅，应该来说是12月份中旬就比较好。咱北边这些长的那个雀梅呢，它的就是说它的休眠期应该是提早，因为咱们这边的温度没有像长江以南啊或者是长江流域那个温度要高，层相对低点，所以你12月份采它也是可以的啊。所以关键要把这些工作做好，它就能养好。我是老楼，如果你也对中国传统文化盆景艺术感兴趣的话，那么欢迎你在视频下方留言，并且咱们一起探讨交流，共同成长。